开车去上班喽。等等猪爸爸，我要去买菜，你捎我一段。等等猪爸爸，我要去上学，你也拉我一段吧。等等猪爸爸，我要去玩，你也拉我一段。等等猪爸爸，我猪爷爷要去钓鱼，你也捎我一段吧。哎呦，猪爷爷太挤了。等等猪爸爸，我猪奶奶要去赶集，你也捎我一段。哎呀，这车里也太挤。哎呀，对面来了一辆什么车？哎，洒水车呀！消防大哥，你跑慢点儿。哎呀，不好了，大灰狼来了！哎，警察叔叔，快帮帮我！好，快躲进我车里面。好，打开车门。哎呦，太谢谢警察叔叔了！哎呀，不好了，怪兽来了，怎么办呀？哎，集装箱大哥，快帮帮我吧！快躲进我的集装箱。好，哎呀，太谢谢大哥了！好，坐好了，出发。